参加 attend, participate. 参加 他们都去参加比赛了 They all went to the game. 他们都去参加比赛了 我1月份要参加考试 I will take the exam in January. 我1月份要参加考试 又 Again, and, also. 又 她的头发又黑又长 Her hair is black and long. 她的头发又黑又长 孩子又哭了起来 The child is crying again. 孩子又哭了起来 双 Double, pair. 双 这双鞋我穿太瘦了 I wear these shoes too thin. 这双鞋我穿太瘦了。这双鞋质量非常好。These shoes are of very good quality. 这双鞋质量非常好。发 Send 发 我给你发电子邮件了。 I emailed you. 我给你发电子邮件了。我们昨天发出了邀请。We sent out an invitation yesterday. 我们昨天发出了邀请。发烧 Fever 发烧 我发烧了。I have a fever. 我发烧了。 小孩常发烧 Children often have fever. 小孩常发烧 发现 Found 发现 他发现了 He found out. 他发现了 我发现他瘦了很多 I found he lost a lot of weight. 我发现他瘦了很多。叔叔 Uncle 叔叔 我叔叔给了我一份礼物 My uncle gave me a gift. 我叔叔给了我一份礼物。我叔叔住在学校附近 My uncle lives near the school. 我叔叔住在学校附近。 变化 change 变化 城市变化的太快了 The city is changing too fast. 城市变化的太快了 情况发生了很大的变化 The situation has changed a lot. 情况发生了很大的变化 口 mouth 口 我们用口进食 We eat by mouth 我们用口进食 口中有蜜, 心中有毒 Honey in the mouth, poison in the heart 口中有蜜, 心中有毒 句子 sentence 句子 我不懂这个句子 I do not understand this sentence. 我不懂这个句子 请用这些词语说几个句子 Please use these words to say a few sentences. 请用这些词语说几个句子 吃 Only, just 吃 我只有一点钱 I only have a little money. 我只有一点钱 这只是偶发事件 This is just an accident. 这只是偶发事件 可爱
lovely, cute. 可爱. 他好可爱啊. He is so cute. 他好可爱啊. 你的狗真可爱. Your dog is so cute. 你的狗真可爱. 司机. Driver. 司机. 我是一个司机. I am a driver. 我是一个司机. 我一整天都需要司机. I need a driver all day. 我一整天都需要司机. 同事. Colleague. 同事. 这是我们的新同事. This is our new colleague. 这是我们的新同事. 我希望你不要跟同事说. I hope you do not tell your colleagues. 我希望你不要跟同事说. 同意. Agree. 同意. 我同意. I agree. 我同意. 我不同意你的看法. I do not agree with you. 我不同意你的看法. 后来. Later, then. 后来. 后来我再也没见过他. I never saw him again. 后来我再也没见过他. 后来他们结婚了. Then they got married. 后来他们结婚了. 像. To. 像. 我已经向他道歉了. I already apologized to him. 我已经向他道歉了. 你一直向东走就到了. You just walk eastward. 你一直向东走就到了. 周末. Weekend. 周末. 今天是周末. Today is the weekend. 今天是周末. 我爸爸会在这周末回家. My dad will go home this weekend. 我爸爸会在这周末回家. 哭. Cry. 哭. 宝宝在哭. The baby is crying. 宝宝在哭. 昨天他哭了. She cried yesterday. 昨天他哭了. 啊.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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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认识这个男人. Ah, I know this man. Ah, 我认识这个男人. 是啊, 我也这么想. Yeah, I think so too. 是啊, 我也这么想. 啤酒. Beer. 啤酒. 爸爸爱喝啤酒. Dad loves beer. 爸爸爱喝啤酒. 我想再来一杯啤酒. I want to have another beer. 我想再来一杯啤酒. 嘴. Mouth. 嘴. 他的嘴张开. His mouth opened. 他的嘴张开. 张开你的嘴. Open your mouth. 张开你的嘴. 回答. Answer. 回答. 我不要回答. I do not want to answer. 我不要回答. 我能回答这个问题. I can answer this question. 我能回答这个问题。
国家 country 国家保卫国家 protect the country 保卫国家他是我们国家的英雄 He is the hero of our country 他是我们国家的英雄图书馆 Library 图书馆那里是图书馆 There is the library 那里是图书馆我们去图书馆 We go to the library 我们去图书馆地图 Map 地图你可以看一下地图 You can look at the map 你可以看一下地图这是台湾的地图 This is a map of Taiwan 这是台湾的地图地方 Local, place 地方我喜欢这个地方I like this place. 我喜欢这个地方。北京是一个好地方。Beijing is a good place. 北京是一个好地方。地铁。Metro, subway. 地铁。我坐地铁去上班很方便。It is convenient for me to go to work by subway. 我坐地铁去上班很方便。坐地铁很快。It is fast to take the subway. 坐地铁很快。坏。Bad, broken. 坏。我的手机坏了。My phone is broken. 我的手机坏了。我的电脑坏了。My computer is broken. 我的电脑坏了。城市。City. 城市。我住在一个大城市里。I live in a big city. 我住在一个大城市里。城市变化得太快了。The city is changing too fast. 城市变化得太快了。参加。参加。他们都去参加比赛了。他们都去参加比赛了。我一月份要参加考试。我一月份要参加考试。右右他的头发又黑又长他的头发又黑又长孩子又哭了起来孩子又哭了起来双双这双鞋我穿太瘦了这双鞋我穿太瘦了。这双鞋质量非常好。这双鞋质量非常好。发。发。我给你发电子邮件了。我给你发电子邮件了。我们昨天发出了邀请。我们昨天发出了邀请。发烧。发烧。我发烧了。我发烧了。小孩常发烧。小孩常发烧。发现。发现。他发现了。他发现了。
我发现他瘦了很多。叔叔给了我一份礼物。我叔叔住在学校附近。 变化，城市变化的太快了。口，我们用口进食。 我们用口进食。口中有蜜，心中有毒。句子。我不懂这个句子。请用这些词语说几个句子。 请用这些词语说几个句子。吃，我只有一点钱。这只是偶发事件。可爱，可爱。 他好可爱啊！他好可爱啊！你的狗真可爱！你的狗真可爱！司机，司机，我是一个司机。我是一个司机。我一整天都需要司机。 我一整天都需要司机。同事，同事，这是我们的新同事。这是我们的新同事。我希望你不要跟同事说。我希望你不要跟同事说。同意，同意。 我同意。我同意。我不同意你的看法。后来，我再也没见过他。后来我再也没见过他。后来他们结婚了。 后来他们结婚了。向，向，我已经向他道歉了。我已经向他道歉了。你一直向东走就到了。你一直向东走就到了。周末，周末。 今天是周末。今天是周末。我爸爸会在这周末回家。我爸爸会在这周末回家。哭，哭。宝宝在哭。宝宝在哭。昨天他哭了。 昨天他哭了。啊，啊，啊！我认识这个男人。啊，我认识这个男人。是啊，我也这么想。是啊，我也这么想。啤酒，啤酒。 爸爸爱喝啤酒。
爸爸爱喝啤酒。我想再来一杯啤酒。我想再来一杯啤酒。嘴，嘴，他的嘴张开，他的嘴张开，张开你的嘴，张开你的嘴。回答，回答，我不要回答，我不要回答。我能回答这个问题。我能回答这个问题。国家，国家，保卫国家，保卫国家。他是我们国家的英雄，他是我们国家的英雄。图书馆，图书馆，那里是图书馆，那里是图书馆。我们去图书馆，我们去图书馆。地图，地图，你可以看一下地图，你可以看一下地图。这是台湾的地图，这是台湾的地图。地方，地方，我喜欢这个地方，我喜欢这个地方。北京是一个好地方，北京是一个好地方。地铁，地铁，我坐地铁去上班很方便。我坐地铁去上班很方便。坐地铁很快，坐地铁很快。坏，坏，我的手机坏了，我的手机坏了。我的电脑坏了，我的电脑坏了。城市，城市，我住在一个大城市里，我住在一个大城市里。城市变化得太快了，城市变化得太快了。